这是你要的东西，据说众人药的药效很强，只要一点就够了。不过我还是不太清楚你要这个干嘛。魏天明早就对韩星月垂涎三尺了，韩星月还在职场的时候，公司里有很多他俩的风言风语，我当时只是装傻充愣，他们以为我真的瞎吗？原来当年只是表面不在。那这么说来，韩星月辞职成为家庭主妇也是你一手促成的？现在这些已经不重要了，重要的是现在我们要让他们俩睡在一起，拍下照片，这样的话韩家就会因为了颜面息事宁人，任我摆布，我就可以拿回所有东西的主动权了，明白吗？我发现你可真是个让人恶心的。做所有的一切都是为了你，都是为了你。接下来我使出你的魅力，帮我搞定秦总，好不好？来喽，这好久没下厨了，也不知道合不合您的口味。嗨，秦总客气。好多菜弄得不错，瞎做瞎做。哎呀，对了，魏总，这瓶法国路易亚都世家的黑皮诺干红是我一个特别优质的客户送我的，咱们今天尝尝。好，来。来。感谢魏总这些年对星月的照顾，我提议咱们先干一杯。来，干！我去看看啊。谁啊？嗨，没人，也不知道是谁。秦总，我们已经喝一半了，您随意。哎，好，来。本来呢，星月说找一个酒店包厢的，我一想啊，你也不是外人，这家宴啊才比较有诚意。秦总客气了，这菜挺好的。那咱们就开动吧，开动，开动，来。星月，魏总，魏总，哎，吕大爷，刘大妈，有事儿啊？啊，有事儿，有事儿。是这样的，我们安全巡防组啊，接到群众举报，说你们家阳台上站着一个人，说是要自杀。我们来家访来了。我家就我跟我媳妇俩人，没别人。哎，让我看看，让我们进去看看，核实一下，万一阳台上有人呢？没事吧？看一眼怎么了？这么凶，他是你的长辈，你也敢这么催？吃错药了你？我告诉你一个秘密，他呀，这人有病。哦，啊？刚才肯定是又犯病了。真的？他老婆亲口说的，这工作压力大，又不肯去医院。你看这。哎呀，这不是安全隐患吗？
巡防组，可得留意着点啊！啊，是啊，快走，跟我们听一听。走，走，走。于天明，便宜你了。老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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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没事吧？刚才吓死我了。魏天明呢？什么魏天明？老公，今天是休息天，只有咱们两个在家。妍妍去奶奶家了。然后刚才我们在吃饭的时候吃到一半，你突然说要去拿瓶酒，结果走在一半你就晕倒了。我刚想打急救电话，结果你就醒来了。你现在感觉怎么样？老公，你怎么了？哎，老公，你没事吧？怎么了？今天不是邀请岳天明来家里吃饭了吗？他人呢？没有啊，你一向跟魏天明不对付，我怎么会邀请他来家里吃饭呢？老公，你怎么了？啊？老公，你怎么了？你别吓我啊！来，感谢魏总这些年对星月的照顾，我听咱们先干一杯。来，干！我去看看啊。没人，也不知道是谁。叶总，我们已经喝一半了，您随意。来，哎，好好来。心月，对不起。什么对不起？刚刚我们……哦。你还是尽早离婚吧，没必要和这种人渣继续耗下去了。我认识几个不错的律师，专门受理离婚案件的，回头介绍给你认识。我本来也只是想稍微惩治他一下，谁知道他能干出今天这样的事情，那我也只能让他付出代价了。魏总，辛苦你了，帮我演这出戏。有什么事随时给我打电话。我送你。不用了，你处理一下吧。老公，你没事吧？你现在记起来了吗？今天是咱们俩难得一起吃顿饭，还开了一瓶红酒呢。要不然你再喝一口缓缓。不不不，这就有问题，这就有问题。哎，嘿，招谁呢？
那个，叔阿姨，您知道韩星月和丁波住哪幢吗？韩星月找韩星月家有什么事儿啊？我是星月的朋友，然后星月刚刚给我打电话，说她老公丁波把自己关阳台上想自杀。哎呦，我一听，我说赶紧过来看看吧。但我上次来好像是晚上，就不记得他们家住哪儿了。这看来群众举报是真的，这丁波真的发病了。难怪呀，这刚才这把我用力地推出去了。哎呀，这韩新月他不会有危险吧？哎呀，对呀。哎呀，姑娘，我们带你去，快跟我们走。好好好，快快快，谢谢你。酒怎么会有问题呢？我刚才喝了大半瓶都没事啊。老公，你干嘛？是不是？听我解释啊！你看到桌上有人，没错吧？你别撒野，你跟他们说。你听我解释。你撒野！你听我解释。说呀！别晃我！说呀！说呀！你好好说！你说呀！我晕了！说！老公，谢谢你们啊，还特地过来看他。星月，这么拖下去也不是办法，赶紧带丁波去医院看看。是啊，你看这一会儿跳楼，一会儿拿刀子，这多危险呀！刚才丁波把我给晃的，估计这血压一直是蹭蹭的往上飙啊。像你老公这种情况，得赶紧住院治疗，这不能耽误。我得回去吃药。你没事吧？你没事。实在不好意思，先走了。哎，慢点，慢走，慢走。哎，你听说了吗？就是二三栋那个韩星月，她老公啊也得了这种病。不会吧？今天早上我还看着他开车子出去呢。这种病外表是看不出来的，外表看着挺正常的一个人。前两天我还听说他在家里动刀子，这种病要是发作了，在现场伤人，可是不负刑事责任的。那是。你们这糟老太婆呀，啊，硬在背后嚼舌头，也不怕人家听见。哎呦，这钱怎么管？强有耳啊。哎，虎子，过来，跟你说多少次了，别跟他在一块儿。哎，谁有病啊？你们才有病呢！你全家都有病，神经病！我等着你。呸！请问手术室在哪儿啊？前面左转。哎，谢谢啊。
阿姨怎么样了？我这三十纸凑到这么多了，你先拿着。心月，我妈再不手术就来不及了。那你跟钟一阳说呀，你别忍着了。他上次需要钱，我拿 AA 制跟他说事，你让我现在怎么开口啊？钟一阳他不是那么斤斤计较的人，你得相信他呀。立刻准备手术，这些文件你签一下。哦，对了，有人替你把手术费用全部交清了。谢谢。老子，别着急啊，肯定会没事。别着急，别着急。这么大的事儿，怎么都不跟我说？陈瑶是怕你拿 AA 制婚姻的事说事儿。瑶瑶，说实话，其实我并不认同婚姻里面的 AA 制，但是我愿意为你尝试一次。其实，婚姻里面分得清清楚楚，没有什么不好，但是如果分得太清楚了，就少了两个人相濡以沫的真诚。瑶瑶，你可以相信我，我会永远支持你。你的事情比我们想象的要顺利。房子我已经借着我弟结婚买房的名义抵押贷款了，可是根据离婚协议的内容来看，他早就打好了如意算，打算把夫妻共同债务甩给你。那这么说，丁波那边才是大头。那接下来呢？准备怎么办？想要彻底整治这个渣男，我们还需要一个人的帮助。你说我明明看到两个人倒下去了，视频我也拍了，可是为什么瞬间一切就消失了呢？会不会是你给我的药有问题？药肯定没问题，不信你自己回去看。对了，秦总那边怎么样了？我的事你就别管了，抓紧时间给我搞定。没有什么事儿，我就先走了。
会是你给我的药的问题。药肯定没问题。丁总，别给自己太大压力，马上要开会了。丁总，开始啦！大家都在了啊，那我就长话短说。公司的资金链断了，这个问题可是太严重了。哎，丁总，你没事吧？你喝酒吗？上班的时候喝什么酒？那么这件事情我们先放一放啊。眼下大家都希望你能够解释一下另外一个。你刚才来敲我家门了是不是？啊，你看到桌上有人，没错吧？你别撒谎，你跟他们说。你听我讲，你撒谎。哎，你好好说，哎、你说呀。这是今天的新闻头条。我晕了。您压力过大。导致精神分裂的老总，公司该何去何从啊？这是故意抹黑我，这是私人问题，跟公司无关吧？哼，抹黑，私人问题，你这个怎么解释？我们有理由怀疑你利用公司的账户转移资产，并进行非法操作。所以我们将暂停你的一切职务，等事情查清楚了之后再说吧。你血口喷人，你们。李总，你别生气，事情查清楚再说啊。难道你连这点时间都没有吗？这是不是他啊？你们俩是不是串通好了？你是不是跟姓秦的假戏真做了啊？想把我一脚踹开？说让我去过你老家会儿，不是你骚货。你还真是个不要脸的骚货啊！你听了这些就不怕别人知道了？我不怕，你不怕丢人，你出去嚷去啊！你别忘了当初谁先爬上我的床。那我这些年为了攻克公司挖你做假账的事情，你也不怕我说出去？别忘了，我做假账转移公司资产，你也有份，大不了鱼死网破。如果你没有公司的股份，离了婚你什么也得不到，你给我想清楚了。
儿子，你看看这裙子都穿成什么样了呀？你看看，要不你也去医院看看，不管有没有病，咱们这一检查就清楚了吗？妈，你怎么就不相信我呢？你为什么用锤子砸我的手？老公，我什么时候拿锤子砸你的手了？丁波，你一向和魏天明不对付，我怎么会邀请他来家里吃饭呢？所以我们将暂停你的一切职务。他有病，你去医院看看。最近忙啥呢？我最近参加区里送电影进社区的公益活动，最近忙着给各个社区放露天电影呢。整天瞎忙。这怎么是瞎忙呢？这做公益可以换积分，而且如果有钱包场，还能有媒体专访呢。这种小媒体专访顶多就是图个热闹吧。这可不是啊，前一段时间有一个小老板被他们员工闹上了媒体，社会影响极差。这小老板花了几万块钱给自家小区包了场电影，这媒体一采访，所有负面新闻全部烟消云散。还有这种事儿啊？我不信，包场电影就能够把负面影响全部洗清了？可能是这个人本来改错就改的差不多了吧。这种事儿找谁联系啊？丁博，咱别花这种冤枉钱，就老老实实在家待着，等事情风平浪静了再说呗。也对，这现在找媒体吧也不一定有效果。要我说，你要不下一期再试试。下一期是什么时候？应该得明年了吧。呀，不行，瑶瑶，哎，你赶紧帮我联系一下，我要给我们小区包个场。行。里边请。丁老师，您请。您拿瓶水啊，里面坐就可以。快发水了，这一幕还没发生什么，就是又络绎不绝嘛。这边还有大概四个健康。哎呀，实在是不好意思怠慢了啊，来，拿个回来。谢谢啊。老李。你看丁波，他是不是今晚有点反常啊？不管怎么说，你得给丁姐唠。来，你看，明天的新闻稿，麻烦您帮我润一润。好，谢谢啊。来，动起来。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范大姐来帮忙，我是你们的老朋友范小姐姐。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就是我们电影大片进社区活动的第一站小区。在我身后忙碌的这位丁波先生呢，也是我们的这次活动的组织者。接下来请大家跟随我去现场看看，走。公益电影进社区是国家公共文化示范区的重要环节，是由国家倡导、公益参与、惠及群众的爱心工程。作为小区的一份子，我愿意
为小区奉献我个人的。是和那个姓秦的小区争做了啊？你想把我一脚踹开？当初让我去勾引那个老家伙的人不是你？骚货！真是个不要脸的骚货！是谁？是谁？那你做的这一切就不怕别人知道？我无所谓啊。你要是不怕丢人，你就出去嚷啊！都不是谁给你发愁，是你搞我。难道这些年我用空壳？你给我让开！过去日月作假。我丈夫最近工作压力大，可能精神状态不太好。你们能不能帮我把他扶回去？哎，空着他有病！你也拦住他！来，要跟你们说。欢迎大家收看范大姐来帮忙，我是范小姐。我们这里发生了一些突发状况，我们一起去看一下。你让开！别放开我！师傅，大侄，师傅，刘大妈，电话。师傅，急救中心吗？我们这里有一个精神病正在发作，有严重的暴力倾向。你们赶紧派人过来，我们的地址是……是你们捣的鬼。串通起来要害我，守住公司的主动权。事成之后我立马离婚，离婚协议我都准备好。我如果愿意提供线索，袭击我的流氓应该很容易就能够指认出幕后的指使人。再加上我手里的东西，你觉得警察会不会找你的麻烦？这些东西你从哪里来的？你不要以为丁波转移公司资产的事没有人知道。我如果没猜错的话，钱都在丁波手里，他一分都没拿到过吧？你为什么认定我会帮你？我恨的只有丁波一个人。只要你愿意帮我，我可以让公司回购你手里的股份，让你套现离场。这么多年了，你对丁波的认识不会比我少吧？他得逞之后会对你一定一样，心里难道就没有想过吗？你还真是个不要脸的骚货啊。你别忘了当初谁先爬上我的床，那可鱼死网破，你给我想清楚了。还不都是跟你学的，丁波，可千万别得罪女人。女人是用来爱的，不是你用完可以丢掉的工具。把如意还给我，如意还给我。你够了，丁波！他就是他，他准备有刀，快点！我是故意的，我不是故意动刀的，大妈，你们不能带走了。你再这样心软，就会耽误你老公的治疗。大妈，大妈，老公，海星月，我跟你没完，海星月，放开我！我这算是将功赎罪了吧，星月，我这件事就到此为止，你自己好自为之。我不吃药。你
我谁呀、啊？我没必要，你听不懂吗？你走，走，滚！护士，我老公怎么样了？他盆子又犯了，他不肯吃药，我去叫医生啊！哎，谢谢你啊，辛苦。星月，你带我离开这里好不好？我没病啊，星月，我错了，我对不起你，我错了，你饶了我吧，星月。星月，你想离开可以啊，把我手里这些东西都签了。这是什么？这些是你同意净身出户的离婚协议，以及同意我代为行使你在公司一切权利的协议，还有股权转让协议。你早就想好了要陷害我了是不是？啊！你不签可以啊，可是我相信警察和公司的伙伴一定会对我手里的这些东西很感兴趣的。医生，说我老公怎么了呀？他都不认识我了，我是你老婆呀！你撒谎！这是什么？老公，这是你女儿画的画啊。什么？别动刀，还要增加药量啊。医生，老公到底怎么了呀？我们再观察观察。星月，丁波怎么样了呀？妈，丁波现在越来越严重了，六亲不认的，还有暴力倾向。医生说了，还是先别去探视了，万一被误伤就不好了。不可能，怎么会这样啊？我儿子好好的一个人啊。医生，我老公他怎么连我都不认识了呀？这有可能是病人产生的幻觉所造成的。好端端的，怎么会突然这样了呀？这个病的原因呢，比较多。你不好说呀、啊，医生，我儿子的病严重吗？放心吧，这两天检查报告就会出来，到时候我会通知你们，我们制定一个详细的治疗方案，好不好？好，谢谢你啊，医生，谢谢，谢谢。妈，你们家是不是有这方面的遗传疾病啊？没有啊。你想想，最近丁波是不是受了什么刺激呀、啊？好像是上回我跟他提了被骗钱那事儿之后，他就开始有点不太正常了，再加上工作压力大，这病就越来越严重了。哎呀，都怪我呀，是我害了他呀。哎呀，儿子啊，妈对不起你呀、啊。Thank you.
谢谢您来接丁年，我送你回家吧。不用不用，我待会去个老姐妹家，她就在附近，你不用费心了。妈，同学们都说爸爸是疯子。你爸爸不是疯子，他就是得了心病。那能治得好吗？你奶奶让你问他。奶奶让我求你让爸爸回家。如果爸爸的病治好了，是不是他就变回原来的那个爸爸了？我怎么能来？这些年和你在一起，我一直不停地在伤害你、欺骗你、利用你。等等，对不起，对不起，你就不怪我背叛？姓丁的，你现在开始玩忏悔这一套了啊！我告诉你，没用。说，这些年你偷偷从公司抽走的资金都放在哪儿了？我这些年为你做了这么多。你总该补偿我一下吧，啊！唐楠，你的账户都交给星月和公司了，我可能没有办法弥补你了。对不起，对不起。所有的青春我都给了你，是你毁了我的人生。医生，他这样的表现正常吗？从现在看，他的情绪已经很稳定了。星月，在你找到新的住处之前，可以让你回家先住几天，但是这段时间请你尽快签署离婚协议，不要骚扰颖。离婚协议带了吗？我现在签。
我暂时先不回你那儿了，我跟朋友商量好了，在他家暂住下。好，我送你过去。不用了，我来了。等我安顿好了，就来找你签协议。这是你的生活用品，你好自为之吧。星月，星月，我知道有些话和心里说的有些话，但是我必须要跟你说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我会尽力弥补。我和妍妍不需要你弥补。其实，你完全可以找一个程序员的工作，没必要做这个。就当做是我对自己的惩罚吧，劳其筋骨嘛。再说了，送快递不比做程序员挣的少。啊，对了，你找我是离婚协议的事吧？你先看一下吧。家里的所有的一切都是心愿的，他想要什么就给他什么。来，你是想问我为什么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吧？这段时间我也在思考啊，为什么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后来，经过医生的分析，我才知道，是我的原生家庭造成的自卑心理。啊，我不是在为自己辩解，其实这种自卑心理，也是因为我性格上的软弱造成的。你是知道我妈的，她是一个强势的女人。从小到大，我没有资格做任何的决定。和星月在一起之后，是我一生中最快乐、最自信的时候，可以跟星月在一起探讨，我可以独立做判断，独立做决策。可是，自从星月的爸爸投资了公司之后，我又重新回到了母公司，再也无法做任何的决策。你知道吗？就连我跟星月的生活节奏，都是由星月来掌控。也许我的骨子里就是想消灭软弱的自己，重新找回自己的命运。送你一程。好。我有那么强势吗？你认真起来还真有点咄咄逼人呢。投资五年，公司从一穷二白到现在这个样子，只还给我当初股本。你也知道，冰波这些年挪用了大量资金，业务上耍弄手段，经营不善。你别想糊弄我，要想我退出，必须按现有公司的估值行。唐小姐，我跟你说实话吧，我们已经掌握了你跟丁波挪用资金的证据。要不是韩新月极力为你说情，你不但拿不到分文，反而会受到法律的制裁。何去何从，你自己看着办吧。
秦总说的算。他要签字的文件都拿来了。丁波，你可让我好找啊！小雷，你先出去。好，好，你们俩慢慢聊。姓丁的，把我的钱还给我。涛涛，对不起。别给我来这套，烦不烦？前几年我一直在帮你转资，这几年你也一直在跟我说你在转移资产，钱呢？现在姓秦的跟我说公司没钱了，都被你挪用走，我只能拿回我的原始。换句话说，我的钱在你。我现在没钱，有钱的话我也不会过这种日子。前些年我心里出现了问题，最近治疗的效果还挺好，我现在已经把所有的钱还给公司了。这些年我为你付出了这么多，现在韩心月羞辱我，汤一凡抛弃我，连公司的人都欺负我，我什么都没有了，我要怎么活下去？这两个月赚的2万块钱，你先拿着，等我攒够了，我再给你。你先拿着。这是你这两个月赚的2万块钱，你先拿着。我肚子。现在的情况是养不起孩子的，把孩子拿掉吧，用这些钱补补身子。涛涛，涛涛，感觉怎么样？是你救了我。
不起啊，孩子没抱住我。如果我不能再生孩子，你还会要我吗？我知道错了，你原谅我，我以后一定好好持家，我把你像皇帝一样的供着。这么多年来，你还是不了解我。我不需要你把我像皇上一样供着，相反，我一直拿你当女神一样对待。对不起啊，糖糖，我爱的是我那个心中曾经完美无瑕的你，不是一个跌落凡尘的仙女。哎，这段时间我一直怕你出事，就悄悄跟着你。我知道你是从丁波那出来的。哎呀，糖糖，宝贝，我终于决定要忘记你了。我会离开这座城市，以后没有我的日子，照顾好自己。我走。原本家里还有你和爷爷两个人，现在倒好了，真成一个人独守空房了。爷爷学校里的同学知道这件事了，孩子虽然未必有坏心眼，但是也免不了拿这件事情开玩笑，爷爷有点接受不了。再加上我也想让他上管理更严格一点的私立学校。那妍妍呢？还 OK 吗？她开心还来不及。哎呀，可以去一个新环境，还能摆脱我的唠叨。以前呀是嫌我不陪她，现在嫌我管得太严。现在的孩子呀真是难伺候。那你呢？准备怎么办？家都没了，我这个家庭主妇也当不成了。天上还有你股份？都出了这样的事情了，哪怕他们能接纳我，我也过不了自己这一关。放心吧，我韩新月是什么人呀，就算是从头来过，我也一定能东山再起的。这才是我们家新月。那丁波呢？彻底断了。很抱歉，我会将丁波这些年涉及违法经营的事全盘托出，交给警方去处理。你有没有想过这样做会影响整个公司的声誉？秦总，你我都明白，合法经营比什么都重要。我相信假以时日，您一定能带领公司走出困境。这样吧，小韩，你回公司帮我吧。对不起，在丁波没有把挪用的资金还过来之前，我没有脸回公司。哎，对不起啊，对不起，对不起。唐总，
不好意思，我这……哎呀，你没事吧？没事，不怪你，是我自己不小心。哎，怎么了？好像脚崴了。要不然我送你去医院看一下吧。没事，我经常脚崴，稍微按摩一下就好了。那个，要不我去你车里休息？好，好的，来。怎么样，好点了吗？以前都是我老公帮我按的，我现在够不到了。我试试。那太谢谢你了，麻烦了。你这怎么了？哎呀，好，来来，走走。这怎么了？没事，高利贷打了一点。哎，咱们账户上不是挺多钱的吗？你何必借高利贷呢？现在是转移资金的风口，他们一定盯得紧。咱们账户上的钱不能动。你都这么低调了，他们还盯着？你不了解韩星月，但被这个女人盯上，她就会如浮中。在资金出去之前，我们一定不能掉以轻心。那你还借高利贷赌球？知道什么？现在是赌球季，赚钱的好时候。要是让我再赢了几场比赛，挣得好几百万，到时候我们拍拍屁股走人，高利贷上哪找我们去？那算什么啊？波哥厉害呀！啊，跟着波哥准没错。哎，咱们那个跨境电商公司进行的怎么样了？哦，那个呀，我已经跟你国外朋友对接上了，接下来呢，就等着一笔一笔资金慢慢转移。不过需要点时间，最近跨境电商比较火，已经有几家公司跟我洽谈了。有资金进来是最好的，到时候一网打尽，全部赚走。拿几万块钱，保持一下，我见见韩思月。你还去惹他？现在是转移资金的关键时刻，我越是靠近他，他越能放心，他会以为一切都在他的掌控之中呢。你不是也说了吗？这个韩星月不好惹啊。我了解她，她是个刀子嘴豆腐心的女人，看不得别人吃苦啊。要不然我凭什么能出轨这么多年？哇塞，波哥你厉害呀，深谋远虑呀。去你。哎呀，其实我还是爱她的，只是这些年发生了这些事情。人在江湖啊，身不由己啊。韩小姐啊，不，韩总，您的资历比我们老板都强。资历只代表过去，我愿意从最基层做起。韩总，我们这种小公司真请不起您。我对薪资要求不高的。这真不是薪资的问题。好，好啊，以你的资历足以在我们公司承担一个部门的责任。能说说你为什么辞你原来的工作？我从原来的公司离职，
一方面是因为当时都是我的前夫在经营和管理，我不能把公司做成夫妻店；另一方面，我想回归家庭。现在，我想重新回到职场。你是个怀孕了，想让我们公司代孕？对不起，我没有歧视你，只是我劝找你女孩。经完我工作一个月就回去带她，现在处于二胎了，公司呢就是没上班。新月，新月，哎，你回归啥？小工作而已。对不起啊，新月，是我连累你了。新月，公司这边有什么我能补偿的吗？秦总说了，这件事情到此为止。不追究你的孩子。哎，我没别的意思啊，新月，我没有别的意思，我就是想问，凭我专业能力给公司挽回一点损失。进来吧。好，您看这房。请坐。上次我就随口一说想要学习财务，没想到周总这么有心，谢谢了。他会有心学习，这点忙我还是可以帮的。以后这方面有什么不懂的可以问我。没什么事，那我就先回去了。喝杯咖啡再走吧。哦，不用麻烦了。怎么，怕我下毒啊？怎么会，我。我这里也没有什么好的咖啡，将就一下吧。周总，我有一个忙想请你帮一下，帮我把公司的钱拿回来。我没有这个权利啊。你只需要按照这个文件付款就行。你在模仿秦总的签名？不对，这是韩总的笔记。你这么做是违法的，会坐牢的。只要拿到钱，我就远走高。到时候你把所有责任推到韩新月身上。不行。我不做违法的事。上次你在我身上乱摸，我可都拍下视频。你说，如果我先大喊救命，说被你猥亵，再把视频交给警方，
你觉得会被判几年？知道了，我不配拥有改过自新的机会，但是我不能没有你。我也不能失去妍妍。我考虑一下吧。钱为什么还没有到账？投资人居然是魏天明的父亲，已经来到了我们市里。公司的一切运营全部停止，就连秦总都无法调动资金。什么？投资人冻结了公司资金，只能进不能出？他叫什么名字？住在哪个酒店？发来邮件，接下来呀，会通过预付款保证金、采购款等形式，帮助我们把资金快速转出去。预计这个周末，最迟下个月底，我们全部资金都能转出去。太好了，小雷，小雷在望啊。还有啊，我跟投资人签了协议，从下周开始，他们就第一笔投资款就会打进来。你往国外那边先别打那么大的心。哎呀，好日子就要来了。罗哥，咱们都是电子操作。我是不是该办理出国签证了啊？心急吃不了热豆腐，只有钱出去了，咱们才可以放心。到时候咱俩一起买机票走。嗯啊。怎么，你想把我一个人扔这儿？不过你说哪话呀？我哪敢呢？啊！我要吃饭不？吃饭吃饭，吃。我要见魏总。是的，我叫唐唐。我知道丁波都把钱转移到了哪里。什么？我们的账户被冻结了？哎，投资人凭什么冻结我们的账户啊？这么重要的一条，你怎么会没看到呢？投资协议有几十亿，我哪能都看呢？哎呀，博哥，这该怎么办呢？我们立刻去找投资人，取消投资计划，哪怕是违约，也不能让投资人查我们的账。现在就去。
三休息，你在这里等一下。我要单独跟魏总谈。魏总，我曾经也是天盛的原始股东，如今姓秦的将我一脚踢开，只还给我投资本金，这一点我没有办法接受。魏总您是大忙人，我就不啰嗦了。我希望魏总按照当前市值将我的投资收益还给我。劝你好好想清楚，好还是不？魏总，你不要这样！魏总，放开我来啊！魏总，你放开我！如果你敢一回来就把你的事情向公司汇报，居然亲口毒发就用资金。原本你的话是星月想再给你次机会，本来以为冻结账户这一招可以让你吃大亏，没想到一片粉家里朱远还非礼我，这个老男他真的非礼我。就算你们串通好运，我这都有证据呢。你怎么会变成这样？我怎么会变成这样？你还问我怎么会变成这样？从进公司开始，你是仗着身份强夺我的资源，强夺我升职的机会，你还抢走我生涯最顶巅峰！我怎么又得罪你？现在你们这些有权有势的串通，留下了这么来，你满意了？你们都满意了？都满意了？都是我的心血，结果也只有你自己。我们已经报仇。接下来还有一出好戏，波哥，都在上面呢。星月，是你投资的吧？小林是我的好朋友，他之前公司啊账户被冻结了，我还怕他上当受骗呢。哎，小林，坐坐坐，这是你钱早的。哦，哎，嫂子好，嫂子好。哎呀，放心吧，给你轻松，没事啊。虽然公司已经掌握了你部分的犯罪证据，但是大量的资金在中转中消失不见，你诚恳道歉，真心悔改。看得我都不忍心，原本真打算就此放过你，
在我之前接手的一个赌球案当中，意外发现了你的名字。我接着往下查，发现你赌球历史挺长了，应该输了不少吧。通过对照赌球时间，我们发现你是在几次输球之后才开始挪用资金，随着挪用起来越来越顺手，你变本加厉。对照赌资，我们发现你从公司挪走的钱远大于赌钱。我们调查了你所有的关系户，仍然没有发现进一步的线索。直到那天我去医院接你。不要了。无意中看见了这位赵总的车牌，稍微调查了一下，顺藤摸瓜，现在一切都清楚了。你通过多个空壳公司，以假招标为名，通过各种途径将资金转移到赵小雷的跨境电商公司，如今更是以跨国采购为名，将资金转移到国外。我们找了个投资人和赵小雷谈合作，条件丰厚到让他没有理由拒绝。如今我们已经彻底清查了公司所有的账目，也掌握了你所有的犯罪证据。原本还有1000多万的资金缺口，不过你最近赌球赢的钱刚好可以填了这个窟窿。哎，那钱是我的，公司是赵小雷的，跟我没关系啊。你就别躲了，你买机票出逃的事情他们已经都知道了。你不说真的吧？啊，你老想一个人卷款全逃是吧？侵吞所有钱财是吧？没有。你不服？你干嘛？你都亏我一口一个布哥叫你，一口一个布哥叫你啊！我这么帮你，你竟然扔下我一个人身上全逃。我要带队立功啊！我举报你。哇，你要去跟警察说吧。可以自首。兰兰，我在家里，我自首。超人妈妈心理咨询中心正式开业。我们是一家致力于帮助主妇的机构，还会向主妇提供专业的心理咨询和法律咨询服务。女人选择成为一名家庭主妇，不代表她就愿意被当作生育的工具，或是免费的保姆。一个家庭的岁月静好，需要全家人的努力共同去创造。妈妈，超人妈妈是什么呀？现在终于可以既兼顾事业，又照顾家庭。你可是我和孩子心目当中的女超人。我跟你说，你现在可是公司的合伙人兼法律顾问，不许跑。希望每一个家庭主妇都能获得幸福的人生。好。我们进去参观吧。感谢收看，欢迎点赞和关注哟。